各位 B 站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这期 B 站 BB 呢，给大家讲一个这个玩意儿。这个是看起来像是一个手机的相机，这个相机是永诺出的，型号是 YN450。 这个东西是我自己买的，是因为呢最近永诺在他们的商城上嘛推出了一个免费试用的活动，以前这个机器要卖3500，然后现在只要1800你就可以买回家，并且呢你在30天之内是可以免费的退换货的，如果你不满意的话直接退给他们就可以，并且如果你在1年之内他们推出了新的型号，你也是可以直接更换的啊。所以我觉得既然没有负担，那么我就不妨买来给大家试用一下。其实这个机器呢，我在北京的 PE 展上的时候有尝试的玩过，但是由于当时可能固件不是非常的好啊，还没有非常的完善，所以就没有试用。那么现在他们既然提供给这样的一个机会，说明这个产品已经可以面向公众去销售了，所以我就非常的好奇，就弄了一台回来，这两天试用了一下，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东西到底有什么特点啊。首先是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外观哦，感觉就像一个手机一样啊，它的这个系统是一个，你可以看到它其实就是一个安卓系统的一个手机一样的运行环境，那么它是一个 7.1 的安卓的系统，所以呢简单讲你就可以认为它其实就是一个手机，只不过就是在摄像头这边的话，它可以去使用任何的 EF 卡口的镜头啊，你可以看一下它里面是一个 M43 画幅的 CMOS， 所以呢在画幅的面积上是要比普通的手机要大很多的，普通的手机一般都是 2.3 分之1，那就跟比指甲盖还要小，那个画幅。这个东西它其实是可以提供像相机画质一样的照片，很多人其实对于手机拍摄的照片，尤其是光线比较暗的情况下，这个画面是不太满意的啊，所以这样的一个产品我觉得是很好玩。它的外观设计我就不吐槽了，就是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很厚的一个机身，所以呢你像现在新的手机都是超级薄的啊，所以看起来这个东西，我的评论区还有人说就像一个充电宝一样，我觉得现在的充电宝都比它还薄啊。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小米的一个充电宝，你看是不是比机身还要薄啊，所以呢你说它是个充电宝还有点抬举它。在正常使用的时候呢，你就需要挂载一些这种佳能卡口的镜头，比如说我们使用永诺原厂的镜头，他们有很多这种 EF 卡口的单反的镜头，那么你挂上去以后你会觉得这个很夸张啊，镜头这么大但是机身非常的小，正常使用起来会觉得怪怪的。由于你可以看到右侧这边呢，它可能是要把机身做薄吧，所以这边的手持的手感非常的不好，这个手柄非常的短，那么你在拍摄的时候基本上是很难很好的像相机一样持握住它的。而且有一个问题是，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3个按钮啊，由于它是一个安卓系统，所以这个是一个触屏的按钮，那么你在使用的时候，假如说我们正常持握相机都是这样持握，对吧？但是你可以看到，就是由于它这个按钮是一个触摸的，所以你就必须要把手离开这个地方，你就不能像正常的相机这样持握。那么这个持握的姿势是非常奇怪的。那我一般是这样的啊，用这个大拇指去按这个快门按键，这样去拍摄，所以呢就有一点尴尬啊。这个机身的设计，尤其是很多的这个单反的镜头都是非常的大的，那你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两手去持握会比较的方便。而且由于如果你挂在镜头的话，实际上放在你的包里的时候，肯定是不能像手机一样非常轻松的揣在裤兜里，它这边有一个很大一块。这块屏幕是一个正常的1920x1080p 的屏幕，屏幕的亮度也好，精细度也好，也就一般般，但是你相比于相机来说，它的尺寸肯定是要大很多了。现在好的相机也就是3.6寸嘛，但是这个屏幕的话至少得5寸吧，所以你在拍摄照片的时候其实是感觉会非常的好的啊，就是像使用手机去拍摄一样啊。所以在取景方面的话，我觉得这个 YN450 的话感觉会非常的舒服，屏幕确实是一个很大的优势。但是它很有意思的一点是，它有一个一般的手机一样都有的前置摄像头啊，看到吗？那么你点击这个按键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从后面的这个 CMOS 换成前面的这个前置摄像头来进行自拍。所以我就觉得，但其实这个前置摄像头也比较一般啊，效果。我找小姐姐拍过，然后她说拍得太丑。你觉得咋样？跟你的手机比呢？这个就很像好几年前用的手机。前置摄像头，有没有必要？我觉得这期节目应该把这个机器寄给寄错，你知道吗？因为我说有座金币都寄出屎了，你知道吗？一个鬼用，你知道吗？这个感觉可以的。反正就是有这样一个前置摄像头吧，很有意思的设计。那在前方的话，手柄这个位置大家可以看到有两个 LED 灯，这个 LED 灯啊它不是一个闪光灯啊，它是一个就像手机一样的一个长亮的光，我打开以后大家可以看到吗？是长亮的像手电筒一样的灯光啊，所以呢它也没有办法做第三方的光影闪光灯啊，只能说做一个照明用吧。所以如果你手持的时候挡住这个灯的话，它就也没有办法帮你进行补光，其实也没什么用这玩意儿。那在机身的设计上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你
可以看到正常的相机下面都有个接口嘛，可以拧上三脚架。但是这个 YN450 呢，在左侧和右侧啊都有一个这个接口。其实我觉得这个设计是很有用的啊，因为现在比如说很多拍抖音或者是做直播的话，可能会经常需要竖着拍。那么在镜头的两侧的话，你不管是这样垂直去拍摄，或者是这样垂直去拍摄，你都可以很好的上三脚架。这个设计还是挺有用的啊。那我们看一下侧面的这个接口吧，右边这边手柄部分没什么东西，左侧这个侧面的接口大家可以看一下，下面这个是一个耳机接口，很有可能是你可以通过这个相机打游戏的时候听一下这个声音，或者是把它当做一个 MP3 来听歌用，这还是蛮好的设计啊。上面是一个 micro USB 的一个接口，这个接口可以充电，也可以传输照片，就是跟正常的安卓手机是一样的，反正没什么好讲。不过因为它是一个正常的手机啊，所以其实如果你想要传输照片的话，也可以使用它内置的蓝牙或者是 WiFi 直连，这点还是比较方便的。然后上面有两个槽，一个是 TF 卡的插槽，一个是 SIM 卡的插槽。这个相机是内置了32G 还是20几G 的空间，记不得了，但是也是挺大的，你拍摄照片的话能拍很多。如果你想扩展它的话，你可以通过左侧的这个 TF 卡插槽，你可以插一个比较便宜的卡，现在好像128G 也就是几十块钱吧，它还可以存很多的照片的。上面这个 SIM 卡插槽是可以插电话卡，虽然说它不能够打电话，但是你可以通过这个 SIM 卡插槽去上网啊。因为现在好像大家打电话都不太多了，那你有这个数据流量的话，你可以去买这种像平板电脑一样的，就是只有数据流量但是没有电话的流量卡，然后你就可以通过这个东西上网。它有一些什么方便的地方，就是假如说你想分享你的照片到你的微博呀或者是 B 站呀，都是可以直接通过这个流量去上传的，也不用传到你的手机上再去传，所以这个还是挺方便的。我个人觉得话，其实它这样的相机的一个概念是非常好的，它结合了一个智能手机的一个系统，同时它能够给你提供一个像相机一样的画质，但是它使用起来又很方便，所以其实这个想法是非常不错的。很多人拿手机去直播其实有点不太满意那个画质嘛，所以如果你想提升自己直播或者是拍摄抖音的画质的话，这个东西还是一个挺好玩的选择。它电池的话你可以看到像个提有个提把，哇还挺大一块，这个是4000毫安时，15.2瓦时啊，反正还挺大的一个电池。然后续航能力我个人觉得非常的强啊，而且你可以看到它上面有这个标识提示你把这面面向屏幕来装电池，有些人可能分不清哪边是正面哪边是反面啊，这个挺有意思，就感觉像个老人机一样的。但是这个有点难装，反正就是。那续航能力的话我试了一下，我感觉还挺惊人的，因为我那天拿机器去录一个讲课，当时用了一上午以后只剩了70%的电，我想着拍2个小时的课程，这70%的电是不是会不够用啊，结果我拍了1个多小时吧，它还剩48%的电，也就是20%的电它能用1个小时，连续拍摄的话估计可能会有4-5小时，所以我觉得这个续航还是非常不错的。那我们外观讲完了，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系统吧。它开机以后会有这样的一个永诺的 logo， 反正但是开机很慢就是了，我不清楚里面 CPU 是怎么样，我也不关心，就感觉好像是几年前的那种手机的配置。好，我们开机以后你可以看到，我们之前说过的它就是一个安卓系统，所以你可以去装一些软件，比如说我装了这个豌豆荚，就可以装一些修图的软件，比如说 Snapseed， 那么你可以通过这个软件直接导入相册，你就可以进行这个 Snapseed 的这个修图，都是非常好用的。然后修完图以后它就保存在相册里，你就可以传到网上，这也没什么好讲的，毕竟大家都用过手机，就是一个手机的系统啊，所以我就不细讲这个玩意儿了。但是我们现在就来讲一下它这个唯一感觉有区别的东西，就是这个相机的 APP 在这边。哎呦呦呦，我天，我换一个轻一点的镜头吧，这个镜头太重了。因为它是 EF 卡口嘛，所以其实也可以换上一些佳能非常经典的 EF 卡口的饼干的镜头，这样会轻很多。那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界面呢，就是这个相机拍摄的界面，还比较的简洁。但是呢，大家都知道我做软件工程的嘛，所以研究用户界面研究的比较的多。那我个人觉得啊，这个用户界面做的是相当相当的差劲的，就我一点一点来讲啊。虽然说其实跟普通这个拍摄的界面没有什么区别啊，那你正常拍摄的时候，通过外侧的这个快门按键，它是一个二段式的，大家可以看一下，你半按的时候它是可以对焦，然后它前后抽风抽一下之后对上焦 OK 就用起来没问题，或者通过屏幕右侧的这个快门按键，就跟普通的手机一样，它点击以后先进行对焦然后拍摄啊，这是非常正常的。我想要吐槽一点的就是右下角这个按钮啊，它是可以打开一个单独的界面，它可以调整拍摄的模式，比如说这边有光圈优先、快门优先、手动挡，还有其他一些场景的模式，这个就跟一般的相机去使用的时候很像。但是我要吐槽一点就是，假如说我使用 AV 模式哈，我以为是某一个波轮是更改光圈，另外一个波轮是更改快门，结果不是，它是一个层级的菜单，比如说你想更改光圈，你就必须要拨到这个光圈这一档，然后再在后面这个菜单去拨动，然后你想更改曝光补偿的话，
话，你再跳到里面这个菜单去更改曝光补偿啊，所以就是改起来是非常的慢的，比如说感光度这边也调整过来才能改，这个就跟我们正常的相机使用的方式完全不一样啊，它其实是一个像手机软件的一个界面设置，一层一层这个菜单去这样设计，所以我觉得不是非常的好吧。如果你经常习惯用相机的话，你就会觉得这个界面非常怪，但是如果你用手机的话，我相信这个界面应该会比较亲切。我就是觉得它应该是面向一个一般的用户，不是面向一个专业的人去使用的。在界面这个方面，我想要吐槽一点，就是它是一个滑动的嘛，滑动的 OK 你可以使用，但是假如说我想点击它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哎，点不动，我点哪里都是向上滑动或者向下滑动，你看吗，就是它不能帮我就跳到这个位置，点击的时候这个反应是非常奇怪的，不管你点到上面还是点到下面，它都是就是跳转的这个方向的不对，至少它这个点击的这个处理是非常的奇怪的。这个界面我吐槽完以后，我们再看外面的这个界面，它是可以拍摄视频或者拍摄照片的，你是通过滑动把它变成拍摄视频或者滑动变成拍摄照片，但是这个东西不能点，这非常的奇怪啊。我作为一个软件开发工程师，我觉得一个界面它有个东西它明明是可以做成一个点击，它不做成点击的，我就是觉得这不管是符合 Google 的 UI 设计还是符合这个苹果的 iOS 的 UI 设计，你可以去看那些规范，这个东西都是不符合规范的。用户他如果发现这个东西点击不了的话，他可能会非常困惑啊，因为点击一个界面是几乎所有 UI 当中一个最基础的东西，所以这点我要说一下。那在上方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很多的这个拍摄的参数，那我觉得这个参数还给的挺清晰的。那么左侧这边可以退回退出退到这个主界面上，然后闪光灯刚刚我们也看过了，点击打开或者关闭，然后是前后摄像头切换，我就不点了。左下方是一个查看之前拍摄照片的一个界面，然后是这样的一个设置的界面，点开以后它会有很多很多的设置，比如说我可以在这边开启或者关闭闪光灯，存储位置信息啊，这边是可以调整照片的尺寸的，它是一个1600万像素的 M43 画幅啊，你可以觉得像素太高的话，你可以把它给调小，或者是这边可以拍摄 DNG 就是 RAW 格式啊，但是 RAW 格式的照片在相机里面去预览的时候效果是非常非常差劲的，就噪点非常多，而且呢虽然说退不出去啊，而且呢虽然说这个 Snapseed 它是可以处理 RAW 格式的，你打开以后它打开的时间会非常非常的长，然后这边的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是可以调整曝光补偿的 RAW 格式，但是如果你仔细看的话，你会发现它这个噪点会非常非常的多，看到吗，它就是因为 RAW 格式的话它没有经过降噪，所以在这个手机里面处理 RAW 格式的话噪点会非常多，所以我不推荐大家去拍摄 RAW 格式，或者是大家可以导到电脑上用 Lightroom 之类的去处理也是很好的。我试了一下几个软件都是支持这个 DNG 格式的，后面有一些设置，比如说倒计时啊，可以比如自拍的时候可以用，或者是这边有个连拍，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很坑啊，因为我发现我有次不知道是自己点开进去还是说它自动跳成这个设置，等跳成这个设置以后会发现它这个快门有点按不下去，你看我已经把快门按下去了还是没反应，就是你必须要使劲按才可以，然后我就以为是它的这个快门反应比较慢，但实际上是因为这个连拍开启了，把这连拍关闭以后它这个快门才恢复了这个正常的快门的反应，所以这个连拍的话属于不可用的一个状态。人脸检测在拍摄的时候它可以检测人脸，然后自动帮你对焦到人脸上，如果你用过相机的话应该就很好理解。好，我们刚刚大概预览了一下这个界面呢，我们就来说一下这个相机或者是这个手机式的相机真正大家关心的东西，就是它拍摄的画质怎么样。首先我要说的是，刚刚我们大家看到它是一个 M43 画幅，但是呢它这个转接的镜头啊大部分都是 EF 镜头，大家如果知道等效光圈的话应该会知道 M43 画幅转接它需要把焦距乘以2，并且把光圈也乘以2，所以就很坑了。我现在用的这个镜头是一个 EFS 的镜头，那么假如说我们使用之前这个镜头啊，50毫米 f1.4， 实际上它转接拍摄出来的画面是相当于全画幅镜头100毫米 f2.8 的一个效果啊，也就是本来是一个标准焦距，它就变成一个长焦的人像的焦距了啊，就非常的坑。甚至假如说你转接涌动的这个100毫米 f2，它就会变成了一个200毫米 f4 光圈的镜头啊，所以这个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长，那么就非常的尴尬。假如说你想要获得一个标准的50毫米的焦段，你就必须要使用这种镜头 EFS 24毫米乘以2以后变成48毫米，然后 f5.6 光圈，因为它是一个2.8光圈的镜头，这才只能仅仅是变成一个标准的焦段。如果你想要更广一些的话，你就必须要使用全画幅的超广角的镜头，比如说这颗三阳的10毫米 f3.5， 那么它是一颗全画幅的10毫米的超级超级广的一个镜头，但是你在这个相机上使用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会变成一个20毫米 f7 的一个镜头，所以呢本来是一个超级广的镜头，结果在这个 M43 画幅上使用的时候，它仅仅变成了一个20毫米的一个小广角的镜头。你这个镜头的话要8000块钱，所以你在8000块钱的情况下只能获得这样的一个水准。那我现在再给大家拿一台机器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松下的 GF7 这颗小相机呢，我之前有专门出过一期节目来讲过啊，它是一个 M43 画幅的大小，大家可以看一下 M43 画幅，但是这个机身就比较小巧了，大家可以比较一下 OK 吧，看到吗？
我想说的一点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套头啊，12到32毫米 ，f3.5到5.6， 也就是说啊，这个广角端它是个12毫米，是个 f3.5 的光圈。那么现在大家看到这颗镜头是一个10毫米 f3.5 的光圈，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两颗镜头拍摄出来的个视野啊是差不多的啊，一个是10毫米等效20毫米，一个是12毫米等效24毫米啊，差不多。但是这两颗镜头，一个是全画幅的 3.5， 一个是 M43 画幅的 3.5， 但是它们转接到 M43 画幅上的时候都是需要乘以2的，也就是说都是 F7 的光圈。大家都知道三洋的这颗10毫米 3.5 的镜头是全画幅镜头，所以说它非常的贵啊，它视角非常广，市面上要卖7000多，快8000块钱，而这个小镜头的话大概你300-400块钱就可以买到了。但是呢，它在 M43 画幅上你算过等效光圈以后，视野是差不多的，光圈是一样的。大家可以猜一下拍摄出来的照片画质怎么样。有些人可能会说啊，一个全画幅镜头价格又这么贵，而且因为你 M43 画幅使用的是中央的这个像场，所以说它的画质肯定非常的好。我现在就放两张照片，大家自己可以比较一下啊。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个300块钱的套头拍摄出来的画质要比三洋这个全画幅要好。这个我已经是对过很多次焦了，得出了这样一个结论。如果你的镜头并不是为 M43 画幅设计的，你转接上去以后，不仅价格非常非常非常的贵，而且你并不能获得跟 M43 画幅非常非常便宜镜头一样的效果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之前出过那些节目，像全画幅的镜头是没有任何意义的，甚至你会多花钱获得还是更烂的画质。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有诺的这个 YN450 去转接全画幅镜头，你并不能获得一个全画幅相机的画质。同时由于它是 EF 卡口，所以你就必须只能够转接 EF 卡口的镜头，那么 EF 卡口大多数是全画幅的镜头，所以你会损失很多很多的画质。即使像使用这种饼干镜头24毫米它变成一个标准焦段，但是光圈的损失也非常多，一个 2.8 光圈它会变成一个 F5.6 的光圈啊，所以基本上是不划算的吧。再比如说适马这个18-35 F1.8 对吧，讲过很多次这个镜头非常的好，转接上去以后它会变成多少焦段，大家可以自己算一下，变成一个36毫米的焦段到70毫米焦段。虽然它提供了 F1.8 的光圈，但是它会变成 F3.6 的光圈。这个镜头3000块钱，这个机身1800，但是你并不能获得一个非常好的全画幅的这种感觉这种效果。所以呢，在使用YN450 的话，你就会面临一个问题，就是你没有很多镜头的选择可以让你获得一个大光圈的效果。如果你想要获得很大的光圈，你就必须要花很贵的价钱，但实际上你买过来的镜头挂上去以后反而还不如这种便宜的相机然后挂一个专门针对于 M43 画幅设计的镜头所拍摄出来的这个效果。而且呢，你像它前面加了一块这个东西，实际上就像一个转接环一样的东西，就把 M43 卡口转成一个 EF 卡口，它就不能够使用任何像我们之前介绍过减焦增光转接环一样的东西。比如我们现在这个科迈的这个 EF 转 MFT 的这个减焦增光转接环，对吧？如果你使用这种转接环的话，你可以把一些 APS-C 画幅的镜头的光圈和焦距缩小并且增加光圈，比如说现在是个42.8，对吧？当我拧上去使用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它可以把光圈开到 F2.0。所以相比于这个 M43 画幅相机，它又不能使用减焦增光转接环 ，YN450 它的优势会非常非常的少，在大光圈的话会非常的吃亏，它没有广角的优势，也没有大光圈的优势。但是广角和大光圈却恰恰又是大多数人需要的一个相机比普通手机的优势啊、嗯，所以呢。就非常的尴尬啊，就是其他的在拍摄方面的一些问题我就说一下。首先是如果你拍摄照片的时候，它这个白平衡是非常的差劲的，自动白平衡的情况下大部分都是黄的一塌糊涂。我的妈，你看这个白平衡，快看快看，你看它这边是白的，然后在这边是黄的。这妈的笑死了，对啊，录下来了。一到镜子就黄了，哇，好黄啊，好啊，然后哇，这个白平衡太垃圾了，我操！你看你个白的吧，黄了，黄了。这个对焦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对焦即使这么近，你可以看到它这个对焦的反应还是非常的慢。我现在使用4年前的松下 GF7， 大家可以看一下。你看一下松下的这个 DFD 对焦系统是多迅速，所以这一套东西现在你在二手市场上大概只需要几百块钱就可以买到，所以你花了3倍的价格，你还有更慢的对焦，还有更差的白平衡，还不能使用大光圈镜头，还没有广角，只是所谓一个转长焦，但是转长焦也是一个骗人的东西。使用正常的镜头的话，你会发现这个画质下降的非常非常的厉害。这个对焦系统白天的时候还可以，但是一旦到晚上基本上很难对上焦，而且对焦非常的慢，而且是不准的，你知道吧？它会慢吞吞的给你对上焦，有一个绿色的提示，你拍摄出来照片你会发现它是糊的，就是对焦真的不行。我在家里面做这种静态的拍摄，同样一个对焦点对了3次，竟然3次都是对的不是同一个位置，所以这个真的是很让人生气的一个事情。而且这个对焦还是看镜头的，比如说使用这个 EFS24 的时候它的对焦会稍微好一点，但是使用像刚刚的适马的18-35或者是永诺自己的镜头，它的对焦都会稍微慢一些，甚至是会抽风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对焦你甚至连批评它你都不想批评，因为太慢了，你就觉得
批评他是一种欺负他这种感觉，所以对焦是这个样子。那你拍摄完照片以后，它回放也有个很大的问题。比如说我们点击回放，我们翻一张以前的照片，拍的一张照片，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一般要检查照片要放大，对吧？你当你放大以后，你会发现它会慢慢慢慢的变清晰，也就是说这一张照片啊，加载最清晰的照片的时候会非常的慢。来看一下啊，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从这个屏幕上看清楚啊，但是它加载回放照片的时候是非常慢的。大家能不能看到，就是刚刚加载照片的时候很慢，它才会把这个最清晰的照片加载出来。我不知道这个屏幕能不能拍出来啊，希望大家能够，反正就是回放又停止了。哎，反正就是像这样，就是非常非常的尴尬，回放的时候也非常的慢。而且在回放的界面，它不像普通的相机啊，就是你办按快门的时候，它实际上是会退出的啊。比如说我们正常的相机拍摄照片的时候，对吧，可以回放照片，然后这时候办按快门的时候可以退回主界面立刻拍摄。但是 YN450 的话就没有办法，你按这个快门是没有任何用的，你必须要手动去点击回退，你才能回到这个界面再拍摄。交互习惯是跟普通的相机差距非常大的，由于它肯定没有机身防抖啊，这么先进的技术，对吧？但是呢，你如果使用带防抖的镜头，它也是没有办法激活镜头的防抖的，所以你说转长焦，但是如果你手持拍摄的时候，拍摄的长焦都是糊的，所以也没有什么用啊。你拍摄视频的时候，这个画面都是很抖的。好，那么说到拍摄视频的话，那么就来看一下滑动，我向下滑动拍摄视频，然后在这边可以设置拍摄 4K， 还能拍 4K 1080p 720p 什么的。我觉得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这个 CIF 这个东西，我不知道是什么格式，但是拍摄出来这个画面特别像，就是用以很老很老的那种9毫米或者12毫米的胶片拍出来的那种片子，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啊。但是视频在拍摄的时候是完全没有办法对焦的，你只有去办按快门，它才可以手动去对上焦。如果你正常拍的时候，它是没有任何的这个视频对焦的功能的。所以，如果你的这个手比较快的话，你可以把它变成手动对焦，然后你可以看着这个屏幕来转动你的镜头的变焦环来进行手动对焦。如果你需要去练习你的手动对焦的技术的话，你可以这样去使用啊。不过的话，它有一点我觉得非常的不错，就是你可以看到这个视频拍摄的时间啊，它是没有限制的。正常的情况下，大家都知道相机一般都是限制你拍摄30分钟或者是20分钟，但是这个视频拍摄不限制的话，就会非常的方便。比如说我们之前拍摄别人的讲课啊，讲课的时候大家都知道讲一两个小时、三四个小时都有可能。那么你在旁边无人值守的时候，你一直开着这个相机去拍摄，它是不会停止，这个是非常爽的。这个其实也是因为啊，我们刚刚说过它是一个手机的系统，大家都知道手机拍摄视频的时候它不会像相机一样没有时间限制，所以它其实也是绕过了相机系统，可能是欧洲有一些法律的规定说你不能超过30分钟，否则就算成录像机了，它就绕过了这个限制，你就可以一直拍。所以呢，你可以看到视频对焦又不行，又没有防抖，但是录制时间不限制，就非常的适合我们刚刚说过的拍摄讲课啊，就是你只要对好焦，然后放在那边，然后一直录就 OK 了。我觉得这个场景是非常适合 YN450 去使用的，你拍摄完了视频直接通过这个 USB 就传输到对方的电脑上， OK， 完全没问题。而且它的画质也还可以，就是如果你使用大光圈的镜头的话，看起来没什么问题。但是很可惜，就是在视频拍摄的界面，它有两个非常重要的东西不显示。它这个耳机的接口了，其实是可以像普通的手机那个接口一样，就是正常的相机的接口，都是耳机是耳机的接口，麦克风是麦克风的接口。但是它这个接口的话是耳机和麦克风组合的一个接口，所以你可以通过一个分线器或者是一些转接的接口去接专用的麦克风或者是无线麦克风，这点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很可惜，你在界面上是看不到任何的音频音量的显示的，这个就会造成很多麻烦。你可能不知道你拍摄的这个声音有没有输入进来，或者是它这个音量合不合适。但是讲实话呢，后来我试了一下，不管是你外接麦克风还是直接使用内置的麦克风，音质都是非常非常差劲的，这个差的是完全没有办法接受的。你可以看到这感觉好像是通过这无线电收音机发过来的声音一样，基本上没有办法用。而且它这个声音是全自动的，所以如果你在相机旁边说话的时候，经常就会直接就声音爆掉。不是，你可以让他配音，然后直接传给你文件。所以基本上你就不要指望他能够拍摄出来声音质量非常好的视频了。你像这个 GF7 对吧，在左下角就有一个音量的显示，你可以看到，所以这就很好的可以监控你的音量啊，这是很重要非常必要的一个设计，你在拍视频的时候一定要有这个东西。而且呢，你像相机都会显示你的剩余的电量，但是在这个界面下是没有任何位置显示你当前相机的电量，所以说拍摄的时候还是非常的担心它是不是突然会没有电。视频拍摄的时候这个设置不像相机一样你可以调整这个全手动模式，它就是一个全自动模式下的话你是可以调整光圈的，但是呢这个 ISO 和快门速度都没办法调啊，只能调整曝光补偿。
所以我也没有办法比较这个视频的画质在高压搜下情况是怎么样的，因为它毕竟是一个手机系统嘛，所以其实它这个后面的摄像头其实可以连接到系统里面。假如说比如说我打开手机淘宝，如果你扫描二维码的话，你可以看到它其实是使用后置这个摄像头去来扫的，可以获得一个非常浅的景深，但是它这个界面不会对焦啊，所以也很尴尬。不过呢，你也是可以使用一些美颜的 APP， 那么在这个 APP 里面调用的就是后置的这个 M43 画幅的摄像头，虽然说它原始的相机拍摄出来这个画面比较差，但是大家都知道这个美颜的相机有很多非常智能的处理，那通过这个 APP 拍出来的这个照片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并且呢它是一个非常真实的光学的景深啊，所以如果你这样玩的话感觉还是有点优势的。还有景深啊。嗯，当然了， M43 画幅。哇，这个拍得好，这个拍得好。哇，真是美颜博主。好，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边了，这台相机就这样，我们刚刚已经很全面的介绍了它在各方面的一个使用的体验。那综合来讲呢，就是它这个理念是非常好的，就是把一个智能手机的系统结合到相机的画质，那你需要相机的画质，同时你需要便利的去传输你的照片，编辑你的照片，是非常好的一个想法。但是呢，你可以看到由于它被这个镜头 EF 卡口限制，所以你其实没有很多镜头的选择，很有可能因为这个镜头的光圈不够或者是视角不广，反而你还不如去选择这种很便宜的 M43 画幅的相机，它们有很多很棒的镜头可以供你选择。并且呢，这个相机虽然说很老，但是它是也有 WiFi 的功能，你可以连接这个 WiFi 来去传输照片或者是远程的控制啊，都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就非常的尴尬这个相机。包括它使用当中的各种体验我已经吐槽过很多地方，可能是因为这个永诺他们对于这个软件的开发在界面的这个设计并不是那么的熟练啊，所以它在各种操作方面都会跟相机有非常大的区别，操作又不好，画质又一般，你会觉得这个东西很尴尬。虽然说它有一些些优势的地方，比如说它可以一直录制视频不带停的，而且可以接外置麦克风，可以很方便的上传，但是都抵不过它很多的缺点啊，画质不行，操作很差，携带也不方便。所以呢，如果有钱的人就觉得1800块钱无所谓，买过来玩一下，那 OK 完全没问题。但是的话，你让我1800块钱去买一个这样很难用的东西的话，我真的我还不如买4台这个 GF7 呢，对吧？这又小又好用，然后系统反应快，对焦又快。所以呢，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边了，感谢各位收看，拜拜。